老幼康安寿延年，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人和时刻所一刻再刻三刻四刻五刻六刻七刻八刻九刻十刻所。恭送济公佛火救世真经，济世群生道三千，公正无私可达天，佛用真经传万世，佛法无边化大千，真经应运之消灾灾消劫持大道真，修身化事立功勋，八八圣贤聚，佛圣先真发慈悲，得者群生得光辉，东来紫气展，普渡三草开妙玄，应生下凡知天然，中途有缘分，继往开来万八村，白养封印到县城，青红印遗文，阳光普照到德阳，万般宣扬运大同，家家佛光照，灵山如来见观招，无私指点路一条，千经万典有，未闻金经说因由，有缘名师费相求，开泰白羊运，佛经说破朦胧云，善智于子离苦轮，二六十所依，五气招眼一气飞，莲花座上会安持世间，既人醒世归依安，心明善男女，经文悟透莫迟疑，作诗点化脱苦之，谁治中庸病，心诚把经奉，一切灾殃化作尘，道大为天大，至真至慧点灵台，运运开泰万象灾，善治沸朗朗，立身行道内外功，理正四明天下通，五经随无错，过误但改日善科，科成过祸福海淘，四龙即功驾，自心常念福德高，阖家平安万事和，经文虽浅近不可视为顶上云，奉行真经脱苦人，心诚诚拜送，消灾解厄离苦障，逢凶化吉定真想，朝夕诚心念，心明神清身不颠，万病解却内不残，念经心头正，慈舍慈睡素安宁，福禄寿延年亨利贞，亨利贞，安宁，念诵佛佛经，功名利禄得平复，诵得真经文，永世化为己，若为父母念，父母得长寿，若为王法念，王领得超生，若为亲友求病殃，病殃得安全，全家老幼同生念，老
佑保安宁，诵念济公真经，免灾又消难。诵念济公真经，觉悟第一先，真经广布，真经广布十方界，诸真菩萨同赞曰：济公佛法大慈悲，为救九六众缘灵，了却人生生死路。济公佛法曰：家有中有本真经，可保平安。不诵此经，奉上神州，确保而却食谁某刀妹。真诚诵此经，不经说经典，功德无量，无边。老幼康恩呐，安寿延，大悲苦救难，济公公佛哦，公难天然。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人苦救，再过三过四过，过两过三过八过，恭送弥勒救苦真经，恭送弥勒救苦经，弥勒下士不悲经，念宝齐苦连三地，念八印正考三圣。落在中原三星地，教威上圣，天花老母垂意现，说言显化在古东，南北古年古册在中央，老母进通天顶山前对河童，婴儿要想归家去，慈念当来弥勒经，用心慈念佛来救。朵朵金莲去超生，是得西来白羊子，香儿点腿化成金。每日自心常持念，三灾八难不来侵。要想成佛勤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休听谁人胡说话，劳酸一马念无声。老母降下真天座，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星斗多下士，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成王来对号，道士灵童查得清，三官大帝慈悲智，赦罪三草救众生，天真来救世，钦点文部接地审，八大金刚来护法，四位不救众生，仅领三十六员将，五百灵官紧随跟，不救弥勒成大道，不救香儿得安宁。遮日月，头顶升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为帅首，肃清之恶挂甲兵，搭救猿人香儿女，火光落地化为尘。四海龙王来助道，各驾祥云去腾空，十方天兵护佛驾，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到三两弥勒尊，吾往自令记下生，说服难言归正宗，来往照下真言座，驾当来大藏经，因而差女常持念。谁神不敢来见身，持念一遍神通大，持念变得超世，变得超世，持念三遍神龟，王阳邪魔化为尘，
修持觉灭行入境，愿其真言归佛力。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此劫呢，行入境太保阿弥陀佛。十空十空八空九空，爱想普诵经现。还向弟子信是，请各报自弟子信，弟子报答你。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德回向天地，回向于诸仙。回向于父母，回向于子女。哎，网络不顺了，跑出来了。你看，网络不顺了，被弹出来了。一叫人呢，弥勒古佛祈求呢，南海古佛祈求济公护法，祈求一会菩萨慈悲做主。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祈求战争止息。是说至大圣时，早可成了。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感恩啊，全心慈悲啊，感恩啊，灵任慈悲啊。感恩呐、啊！以前的慈悲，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各位点传师，各位灵任，各位护灵任，各位组长，各位坛主，各位讲师，各位前贤们，大家晚安。网络不顺，而断断续续中断了，请网络搜寻《济公活佛救世真经》，弥勒救苦真经。